赖清德的万里老家遭踢爆盖在矿业用地，不但没做矿业用途，2003年增建房屋长大又长宽，市府一查证实没建造，根本是个大违建。夸张的是，这十几年来几乎都没缴税，从头到尾都没有税籍资料，也没有缴税嘛，对吧？对，我们查不到他有缴税的资料。局长，你等于是他不只是没有缴房屋税，他连地价税都没缴。如果你认为你自己有缴，非常简单，你只要拿出一张你缴税证明，那你就打脸。新北市府几乎已经认定赖清德老家违建，而且找不到任何缴税记录。地方说他逃税，那蔡英文执政的中央政府财政部有没有看到他有缴税记录？有赖清德缴税的记录吗？谢谢，谢谢。可能文部长没有讲话，他是没有这个记录，还是说真的不能讲呢？有没有需要去查一下他的这个有没有缴税记录？面对追问，财政部长死命装忙。赖清德说自己有缴税，但拿不出单据，连中央官员都不背书。网友炸锅狂骂：“这根本是大弊案吧！天哪，现在颜色对了就不用缴税吗？干副总统老家免缴税，万一当了总统还得了？不就绿油油全免税？如果在美国总统选举的话，那可是不得了，这是要马上退选的。记不记得当时川普就是被查你有没有缴税啊？如果你连一个基本的缴税，你都是一个逃税大户。”你凭什么来领导这个国家嘛？更不要讲你没有缴税，说你有缴税，你又加上说谎。新北市府强调，赖清德老家的违建不是不拆，而是缓拆。当爆发违建和逃税争议，当事人拿不出任何证据，难道真的是笃定地方政府不敢拆你？记者张佑慈、王志恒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李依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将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